大家好，我是浪哥，今天我们来修一台甲风牌的微耕机。这台机器客户说是挂档后轮子不走，我们来检查一下什么问题。我们先启动机器，试下机，挂档看一下轮子走不走。试机后发现问题确实存在。初步判定是变速箱的某个零件损坏，放掉机油，把变速箱拆下来，检查虫洞闪齿有没有磨损，取掉边盖，检查行走轴部分。边盖取下后发现长闪齿轴承损坏，取下长闪齿，轴承损坏的非常严重。轴承外壳已经裂开，我们换上新的轴承，装上轴承外套，把长闪齿装回去，装回虫洞闪齿，锁上螺母，装回6方轴套，装上行走闪齿，边盖打上密封胶，把边盖装回去，锁紧边盖螺丝。原先机器有点漏油，我们换上新的油封，安装好，装上轮子，下箱体安装完成，打上密封胶，把上箱体装回去，锁紧螺丝，机器安装完成，加上润滑油，准备试机。记得点个双击，支持一下浪哥。更换上轴承后，机器恢复正常。帮客户把机器装上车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更多维修知识，请关注浪哥，浪哥带你学修机。我们下期见。